天气比较干燥，那很多人呢就容易出现便秘的情况。如果总便秘，会影响肠胃功能、内分泌还有新陈代谢，所以呢要早早的改善才行。那便秘呢，最好呀多吃一些富含纤维的食物，这样可以帮助肠道保持通畅。那下面给大家推荐两种，第一种西芹。西芹啊是餐桌上常见的食物，而且啊营养丰富，其中富含蛋白质、多种维生素以及大量的粗纤维。那经常吃能够促进消化和吸收，刮油通便，不仅可以缓解便秘，还能够减轻体重哦。第二种小白菜，小白菜含有大量的粗纤维，那便秘的朋友经常的吃一些小白菜，能够促进肠胃蠕动和食物的消化，有润肠通便的作用，也能够帮助防治便秘。得啦，今天就叭叭这些吧，大家还有什么